目前大会正在进行的赛事是我们33场次学生男子组第1局的赛事。目前看到在红色水道上的是我们志明划船队，在蓝色水道的是汉英高中 B 队。是的，我们汉英高中位于龙潭的中科院的对面，以精致化、双语化、国际化为目标。我们学校聘有多位的外籍教师，以及加强我们学生的英语能力。我们有新创的国中部跟我们的高中部，高中部有普通科、广告多媒体科跟体育班。在我们的校长杨天梅校长的带领之下，今年有组了2个队伍来参加我们的龙舟赛。进入决赛的是我们汉英高中的 B 队。 所有成员都是我们汉英高中篮球队的成员，每一个身强体壮啊，奋力不懈，为我们学校要来争取的好成绩啊！校长今天也在现场为我们的学生来加油，汉英高中 B 队加油！在红色水道是我们志明划船队，志明划船加油！在我们蓝色水道是我们汉英高中 B 队，汉英高中 B 队加油！是的，我们龙潭所有的学府呢都在精进当中。我们为了加强国际化，所以呢，我们的语言能力也是最重要的一环。我们也欢迎我们来到龙潭所有的为我们比赛选手加油，观众为我们选手加油！是在红色水道的是我们志明划船，志明划船的投票手，投票。 是的，在后面我们蓝色水道紧追在后的是我们汉英高中 B 队，我们汉英高中 B 队的夺标手已经就位，准